你不是还说过，我就像桃子一样，不管外面看上去多么柔软，还是有一个坚硬的内壳吗？是，壳里面还包裹着一颗苦涩的心儿。朋友，你能不能别把自己活得这么可怜？你要敞开心扉，你要去谈恋爱，你要让阳光洒进来。 欢迎你以后到静兰院看我。我看那个大头鬼，你能不能不要把自己活得这么凄惨？好，婚姻复杂，咱们不提。但是恋爱很美好呀，你不能年纪轻轻就让自己失去了爱和被爱的能力，那样就太可怕了。如飞啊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还相不相信爱情？ 我相信，那我看你还有救。但我知道自己什么样子，不想祸害别人。你祸害别人？我告诉你啊，现在外面那些姑娘一个比一个精，自己心软的像海绵一样，还祸害别人，宁愿自己受伤，你都不会去伤害别人。我真怕那些姑娘把你摁到那儿，把你给祸害了。 不是你今天跟我说这么多，就想让我接受青青啊？谁都行，真的，只要你肯恋爱，你肯去爱，人我就不挑了，是人我就欢迎，我去感激，男的也行。